十日晚，有媒体从知情人处获悉，许魏洲老婆是他的高中学姐，两人年龄相仿，都曾就读于上戏附中，他们应该是毕业后相识，目前均在北京定居。有网友晒出许魏洲老婆正脸照，并送上祝福，恭喜许总终于和超级美少女英英为终身伴侣，女方移民为张胜英。